大家好啊，这里是卫星百科。今天的进化论，我们不讲卫星，也不讲火箭，我们来讲讲上面级。那么什么是上面级？在第一期基础科普视频中，我们说上面级是一种介于火箭和航天器之间的存在。既然我们已经出过火箭进化论和卫星进化论的视频，那我们今天就把目光聚焦到一款俄罗斯的经典上面级——军舰鸟。就像地铁站前的共享单车一样，火箭加装上面级，解决的就是这略显尴尬的最后1公里。比如3级的质子 K 本身不能做到直送 GEO， 加上 D 组级则可以帮卫星省下远轨这一步。到苏联解体的时候，俄罗斯现役的联盟 U 和 U2、闪电 M、宇宙3M 以及质子 K， 搭配上同样现役的上面级 D 组级系列，以及拥有长滑行时间的 L 组级，已经基本实现对所有目标轨道的运力覆盖。为什么又要额外研发军舰鸟呢？我们不妨将时间倒退回1991年末，此时的俄联邦在离开苏联之后急需通过一个项目整合全国航天工业，并获得完全属于自己的火箭。宇宙3M 只有 1.5 吨的 LEO 运力，而且2级有2次点火能力，为它开发上面级收益并不大。质子 K 已经有可堪一用的 D 组级了，只有27衍生的联盟和闪电，要么根本没有上面级，要么是有一个带 GNC 和长续航能力的单次点火新3级，而这严重限制了载荷的初始轨道，也并不算什么先进的设计。因此，俄罗斯准备开始研制联盟2系列，同时将新上面级的研发提上日程。作为一款世纪之交的上面级，多次点火自然是硬指标。参加这次方案竞争的选手主要有2位，一个是联盟号基本型的设计单位第1实验设计局的主要继承者俄罗斯能源火箭公司，另一个则是苏联的老牌探测器研制单位拉沃契金科研生产联合体。能源公司提出的方案是将 L 组级的发动机11-33换成一台 2D58， 也就是 D 组级使用的发动机，性能优良，技术成熟，最多点火5次。而拉沃契金的方案则是一个新的常温上面级，代号军舰鸟。有了方案，竞争就进入了双方的辩论阶段。能源公司说自己的发动机更成熟，在质子号上飞了不下100次。拉沃契金则说军舰鸟直径更大，高度更低，对大卫星更友好。而且作为老牌设计局，探测器推进模块的设计经验对上面级的设计也大有裨益。到第2回合，能源公司搬出科洛廖夫的高洁爱好，说自己的推进剂更清洁、无毒、无污染，还可以和火箭共用加注设施。拉沃契金则反驳说，上面级加注量明显小于火箭子级，共用加注设施收益真的大吗？我们的军舰鸟和卫星一起测试加注，不和火箭一起。最终，军舰鸟战胜换发 L 组级，在1993年和联盟2一起正式立项。那么说到底，军舰鸟到底长什么样呢？军舰鸟的主体是6个按照圆周焊在一起的球形柱箱，这6个柱箱按照所在的直径分为相对的3对，其中有1对装载4氧化2氮，1对装载偏2甲肼，剩下的1对安装航电设备。由于俄罗斯优秀的电子技术，装有飞控计算机的球体需要加压以实现温度控制。不过另一个装有通信和遥测设备的罐子就不需要了。球罐下方安装有至少4个直径375毫米的氦气罐，用于增压和重复点火时的涡轮起旋。上方还有2个储存自控系统燃料的小球罐，无水井加注量在63到85千克。加上其他诸如氯化锂电池包、天线等等杂七杂八的外置设备后，此时6个球体中间有一个空位，正好塞下一台伊萨耶夫设计局 S5.92 发动机。它采用独特的双推力模式，大推力模式下混合比稍低，推力20千牛，比冲329秒；小推力模式下混合比稍高，推力14千牛，比冲323秒。设计额定燃烧时间1350秒，在轨寿命达到3年。本身设计可重复点火25次，但由于氦气储量等原因，在军舰鸟上只能最多点火20次。整个上面级干重约1吨，基本型最大失重6.5吨，军舰鸟直径3.35米，高度却只有1.5米，能给卫星让出更大的整流罩空间。这让俄罗斯航天局和军方在竞标初期就对军舰鸟青睐有加。
全新的设计便于扩展，更是它能在竞争中胜出的优势所在。在当时的历史条件下呀，一切航天项目都要尽可能压缩预算，军舰鸟也不例外。而它的方案脱胎于夜8月球探测器，在实际的研制中更是沿用了不少苏联时代的成熟技术，真正做到了降本增效。因此，在歌王争霸赛的大背景下，军舰鸟顺利推进的研发过程显得异常亮眼。在2000年，更是由于开发进度过快，先于联盟 2.1B 一步搭乘联盟 U 进入太空。这是否算是一种 NTR 呀？在2003年，欧空局和俄罗斯航空航天局签订协议，允许联盟2系列的 ST 系列从法属圭亚那的库鲁发射欧洲卫星。为了更加充分地利用低纬度带来的运力优势，拉沃契金决定放大军舰鸟的规模，加长主发动机的喷管，还在6个大球罐上额外增加了6个和井罐形状相同的小球，用来装主发动机的推进剂。这就是军舰鸟 M， 它配合联盟 ST-A 和 B， 在库鲁的 ELS 工位可以打出 2.81 吨到 3.25 吨的 GTO， 即使在高纬度的拜科努尔也能超过 1.8 吨。不幸的是，21世纪初的高轨通信卫星大多在4到7吨之间，恰好落在 ST-B 军舰鸟的能力范围之外，因此军舰鸟大多打的是伽利略等中轨道卫星。后来联盟 2.1B 将2级发动机替换为更为强大的 RD-0124， 并延长了点火时间，进一步提升运力。拉沃契金则自然地扩大军舰鸟 M 上方的8个小球罐，以适应更高的运力，从而得到了军舰鸟 MT。 总而言之2个小球的军舰鸟、8个小球的军舰鸟 M 和8个大号小球的军舰鸟 MT 都是为联盟号开发的新型上面级。军舰鸟 M 在联盟 2.1A 和联盟 2.1B 上均有发射记录。至于军舰鸟 MT， 则由于更适合在库鲁发射时的运力，没有在其他场合下使用过，因此即使俄罗斯并没有官宣停产，我们仍然可以假定军舰鸟 MT 已经实质上处于半退役的状态。这么好用的军舰鸟自然也会被其他火箭看中。D 组级已经满足不了质子了，俄乌混血儿天鼎也想把军舰鸟收为己用。2001年，拉沃契金又画出了一个名为军舰鸟2型的新大饼，它在基础型军舰鸟的6个大球罐下方增加一组由多个球形柱箱组成的可分离柱箱，整个上面级的失重进一步达到17吨级。这个拉皮方案自然没有太多下文，但是因为上面级的质量加上卫星远超天鼎2的运力，我们完全可以大胆的猜测，它的目标火箭就是质子系列。但是军舰鸟2号体量相对而言还是太小，质子也已经有了微风 M， 这个方案也只能胎死腹中。还有更狂野的方案我们为什么不能让上面级去送上面级呢？也就是说，让质子顶 D 组级， D 组级再顶一只军舰鸟，这就是名为骑手的大饼。然而这狂野的大饼终究没有变成现实。2010年，海上发射公司重组后，提出在天鼎2 SLB 上面加装军舰鸟，形成天鼎 3F 的研制计划。为了适配天鼎的运力，拉沃契金又在军舰鸟 M 的大球下方增加一个可分离的环形日光灯柱箱，变成失重约11吨的军舰鸟 SB。 值得注意的是，这个环形柱箱使用了 L 组级的部件，而其他技术特点又与军舰鸟 M 本身高度一致。可以说夜8和 Luna 又以另一种形式重逢了呢。搭载军舰鸟 SB 的天鼎 3F 一共发射了5次，其中有一次发射比较特别，它针对深空任务对军舰鸟 SB 做了改进，即成为火卫1土壤火星探测器的推进模块，而不是平常那样作为普通的上面级使用。发射很成功，2级的天鼎 3F 成功将探测器送进停泊轨道。但是军舰鸟因为程序问题意外重启，没有进行2次火星转移、注入、点火，只能留在近地轨道。最终在次年因为轨道衰减坠入大气。对了，我国首个火星轨道飞行器萤火1号也在上面。除此之外，军舰鸟系列上面级在它的120余次飞行中发生了3次致命事故和2次严重事故。3次致命事故，前2次分别是因为推进剂利用分系统设置错误和管线布置问题，分别导致了部分失败和完全失败。
近期的一次事故，则是因为军舰鸟的最后几次点火出现故障，载荷被打飞了。2次严重事故都是增压管路泄漏，但都没有影响发射结果。经过数次改进，军舰鸟系列已经成为一个很可靠的上面级。在未来不短的一段时间内，军舰鸟将会继续搭配联盟系列运载火箭，成为俄罗斯航天的中坚力量。在未来，军舰鸟 SB 还可能将上方8个小球冠拉长，增加柱段，加大推进剂容量，称为军舰鸟 SBU， 用于俄罗斯新一代中型火箭，也就是安加拉3或者联盟5，并于近几年开展设计开发工作和地面测试计划。然而，联盟5首飞几经推迟，明年3月能否发射还是未知数。拉沃迄今是否还有动力开发新产品也未可知，只能祝愿俄罗斯航天事业有一个光明的未来吧。以上就是军舰鸟上面级的全部故事，这里是卫星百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